大家好，我是小小。你看我几个装备些齐全吧？哎，我的鱼竿也买回来了，我的伞也安排上面了。几个没跟陈姐说，我自己也偷偷的来了。谁呀？陈姐，你咋又来钓鱼了？我上哪又来钓鱼了？我昨天都没说了，今儿买个鱼竿子来钓鱼了。不是不叫你来了吗？你不叫我来，我也得来啊！你回家吧去，你回家我就喝了，我给你钓鱼炸着吃。你还我炸着吃？你这羊车子咋下来了？我扛回来了。你那能啊？我怕让我偷走我扛到我根儿，我看着我。你看你那斧子，看你那斧子。我说斧子咋着了？那斧子位置都不对，你还钓鱼嘞？我这能钓住，你放心吧。你看这一边，人都是男的搁这钓鱼，哪有你这小闺女搁这钓鱼的？还打个伞啥用啊？你不说谁知道啊？别找你用这伞，都洋气。洋气个啥？你这哪来打伞？又不下雨。防晒，我这伞防晒的。你这透明的，你防晒啥？你防晒？你别给我弄回笼。回家。你咋回去吧去？我钓鱼好了，给你炸着吃。你会不会？不会。我鱼竿子你去了？你敢？我打死。我把那给你扔河里。我给你钓鱼会炸着吃的。你钓啥？你能钓着不能啊？我能，放心吧。会不会？哪了？我给你扔河里了。我的板呢？我在钓鱼嘞。我踢你个渣！回家。不会。你给我把板子捞来，你给我这。哪有女孩子搁这钓鱼的？走，会不会？我的板子。走。我的板子你给我捞来了，走。捞啥板子啊？走。我的洋车子。我的洋车子。还行，别人家洋车能骑下来。不能再来钓鱼了，天呐。等着吧，我等会偷偷的来，走。你来我下回鱼竿子给你去了。